你说你不关心我就算了，两个孩子还小，现在11:44了，我们从下午5点接到两个孩子放学，一直没有回家，我们还在外面流浪。我不是最近在摆摊吗？我的老粉都知道我老公是开店的嘛，都在问，他说你不开店了吗？其实我们店还开着的，为什么我要去摆摊呢？每天挣个40-50块钱，自食其力吧。哎，每天伸手向他要钱，还不如自己辛辛苦苦赚的40-50块钱来的香。今天没有摆摊，然后去店里面帮忙，其实也不算帮忙了，就是我老公打电话说他要出去一下，他有一个朋友请他吃饭嘛，然后就让我去守一下店，一守就守到11:12了。我真的很生气，我好想给他打电话。你说你不关心我就算了，两个孩子还小，本来就是9点之前就应该睡觉的，他还没回来。也有很多粉丝朋友在评论区问我，为什么我去摆摊，然后你老公呢？你老公呢？我一直不想提他，因为我一提他，我就心里面很大的火。我想说的是，我真的是看着孩子的份上，还跟他搭伙过日子。我真的从来没有见过这么自私的人，只顾他自己，从来就没有想过亲人朋友，哪怕是自己的儿子。更可笑的还是他刚刚回来了，他说这么晚了还不带孩子回家睡觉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如果我当时带着孩子走了的话，他又会说，哎呀，我出去一会儿叫你看一下店，你就这样不是那样不是。突然觉得真的做妈妈难，做别人的老婆更难，做别人的儿媳妇儿难上加难。好了，就今天就不发牢骚了，还要早点休息嘞，明天还要出摊，明天要早一点起来，明天是星期六，应该很多人。拜拜。